们上一堂课呢，已经针对什么是身心学，什么是身心动作教育，它的一些基本概念有了一些认识。我们了解到身体智慧、身体觉察的重要性。那当然还有更重要的是怎么用你的身体。所以我们在上一堂课已经认识了一些身体的结构部位，还有有关用的概念。那这堂课呢，我们希望能够介绍你怎么去动你的身体。我们真的动法很多，有很多不同的质感。你可以轻轻的动，你可以有控制、有力量的动，或是闪动的动。那这一堂课呢，我们会透过不同的教具，帮我们去体会我们的身体。那当然，最重要的基本功，我们会从呼吸开始。呼吸是非常重要的基本功，各派的身心技法，或是我们东方的一些练习，都会从调息。所以呼吸是最重要的一个练习。但是大多数的人呢，在做呼吸常常犯了很多的问题，但是我们不自觉。我们常常呢，一吸气呢，就会把胸口往前顶，像这样一吸就往前顶上来，或者是呢，肩膀就会不自觉的一吸就耸起来，所以呢，都非常的短，没有办法做深呼吸。但真正的深呼吸应该是肩膀放松，胸口放松，它是3度空间的，前后一起，左右一起。还增加还有上下，所以它一个3度空间的一个动作。如果你可以让这个动作做正确呢，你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深呼吸的练习。它不只可以学习放松，还可以做调整作用。那我们怎么样来让孩子学习细长的呼吸？不是只是短的还有体会这个3度空间的感觉呢？我们可以透过一些小道具来进行。第一个，我们来先体会细长的呼吸。你可以用吸管来练习。你可以一手持着，然后另外一手呢放在前端，不要塞住就一点点空间。你呢鼻子吸，然后嘴巴细细的吐出这个空气呢，用你的手指头去感受它的温度。当你越吐越细长的时候呢，温度会慢慢的越来越高，表示你越吐越深层的这空气。所以你可以透过这样的练习，让孩子专注下来，然后去感受每一个细长的呼吸。好，我刚刚看同学们做的动作大部分同学都做得很好，很专心。可是有小的同学呢，你们在吸的时候会变成一个肩膀耸起来了，可是你可能不知道，老师提醒说，你肩膀耸起来了，你才没想到就下去。这个就是一个习惯。我们常常在呼吸的时候，常常可能用了哪些部位特别的想去用力，可是你不知道。所以老师提醒你，你要去听到，这叫紧，你要赶快放松，这就是身体的声音。你听到了，赶快放掉。你呼吸需要用到这边吗？不需要。我们上次教过，对不对？胸锁关节跟胸腔是分开来的，胸腔就胸腔动，你不需要用肩膀去动你的胸腔，所以你肩膀要尽量放松然后呢，慢慢的吸，慢慢的吐。那我们可以透过长毛巾的使用，整个身体要包裹在一起。那我们握的地方呢，就这样握在这个中间的段落，但是我们不是握这一边，我们要对面这一边，握在中间，然后我们可以打对角拉开，好像一个交叉的动作。我们原地吸气，吐气的时候就向两旁边拉开，这时候你把气吐出来，整个胸腔肋骨是缩小的，然后吸气，3度空间的前后左右都胀大，来吐。透过这样的一个练习呢，我们可以避免就是每次吸气就是往上耸，而忘了整个胸腔这个3度空间的感觉。今天介绍了2个基本的这个呼吸练习，一个是透过吸管体会那个细长的呼吸，另外一个是透过毛巾来体会胸腔这个3度空间的一个感受。其实呼吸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基本动作，透过呼吸的体会，你不仅可以专注到你自己的身体上，那你可以达到一个自我觉察、静心甚至到治疗疼痛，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练习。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暖身的活动，非常棒，叫做身体彩绘。大家知道什么叫身体彩绘吗？知道。猜看看，彩绘，你一想到彩绘是什么？颜料。颜料铺在人身上还有呢？画在你的身体上。画在我身体上，还有没有？画脸。脸谱彩绘，还有呢？照片泼油漆。照片泼油漆，都不是耶。我们要利用身体彩绘这个
练习呢，去松我们的身体。所以呢，我们要透过想象哦，在地板上呢有一层你最喜欢的颜料，然后你的身体要在上面滚，滚动的过程当中呢，就让那个颜料很均匀的涂满你的全身。想象的，透过这个动作，这个想象，你的身体会产生很多螺旋的动作。你看，你不会这样硬，对不对？你一定会滚，你滚的时候就有螺旋的动作发生。那这可以打破我们平常很多时候都是线性的动作，我们比较少螺旋的动作。哎，这螺旋的动作对我们的身体来讲是非常好的，而且是非常自然的动作。老师示范给你们看哈，你要把自己想象成那个阿米巴变形虫。让你的身体每一寸肌肤都去接触一下地板，让你最喜欢的这个颜色很均匀的涂满你身体每一寸肌肤。整个身体像阿米巴变形虫一样，很柔软的。交给的均匀的印染上你最喜欢的这个颜色。那很多同学呢都会犯的一个毛病呢，就是他没有办法连续的交给，不可以这样子哦。这个你变成是印在上面，对，你要很慵懒的滚过去，你的皮肤才会很均匀的涂满这个颜色，这样了解吗？嗯，要不要试看看？要。好，来，我们试看看哦。来，你的手背啊，有些部位，有的太快了，那个还没涂上颜色就跳过去了，慢一点，很慵懒的，好像在床上赖床一样，很慵懒的，让身体的每一寸肌肤啊，都涂满你最喜欢的颜色。眼睛闭起来，真的去听一下你的身体，然后你的脚可以有不同的角度打开，然后让内侧的大腿也去能够涂到地板哦。哎。变形虫，那透过身体彩绘，我们会打破很多习惯的动作，因为我们平常都比较是线性的动作在进行。那身体彩绘，因为你在地板上滚动，让身体的每一寸肌肤要去碰触地板，所以你身体自然会产生很多螺旋的动作。啊，那这种动作形态呢，会让我们身体的就是筋膜跟筋膜之间啊，叫做有 fuzz 啊，这种体液呢，可以把它溶解掉。我们每天早上起来啊，如果你觉得早上起来怎么紧紧的，事实上就是筋膜跟筋膜之间产生的这种分泌物。那这种分泌物，如果你在没有动的情况下，它就慢慢的就会粘连的现象。但是你只要透过这种很轻柔的蠕动的动作、螺旋的动作啊，它那个体液就可以把它溶解掉，就变成润滑液，会在我们膜跟膜之间产生一个很好的一个动作的支持。啊，如果说你平常一个受伤，伤了以后呢，你1天不动，2天不动，慢慢的这些体液它就粘连住，它粘连得住了，可能就慢慢就整个僵硬在那里，疼痛会更严重。所以如果透过这种很轻柔的蠕动的动作，可以把这个体液呢溶解掉，就不会有粘连的现象。所以身体彩绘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动作练习。每天早上起来，你可以在床上赖一赖，做一下彩绘的动作，就可以把身体很轻松的松开了。对，刚刚小朋友讲要侧身起来，哦，他刚刚有侧身，可是后面又怪怪的了。来，我们来试看看，躺下去。如果要侧身，你会怎么起来？一样哦，我1数到20哦。来，先躺下去，好备，你不要管别人，做你自己的。你的身体，你想想看，你要怎么侧身起来是最省力的哈？4，才4而已，5。你都已经做到最后了，6，好辛苦哦，7、8。你每次 hold 在
那里，好辛苦哦。还是不省力耶。老师今天要教你们怎么样省力的侧身坐起来，跟我们的身体结构很有关系哦。哎，我们刚刚说过，哎呦，它为什么会往下掉？地心引力。地心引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现在躺着，地心引力在哪里？下面。在它的背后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如果手拿起来，我如果放松，它会怎么样？掉下去。我如果这里起来呢？掉下去。所以也就是说，我如果你们刚刚好多人都这样起来哦，你这里要怎么样？肚子是不是要用力？不用力它起得来吗？起不来，都很辛苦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一放掉，就敲到头了，所以这是费力的。所以我说要侧身起来，侧身往这边或往这边都是顺着地心引力。刚刚有同学侧身了过去，可是呢又来了。又在抵抗地心引力了，有没有？刚刚有同学这样，好辛苦哦，这样起来好费力的，而且你看半径这么长，所以怎么办？在这里怎么办？用手。因为地心引力的关系，我们尽量让身体所有的部位是尽量沿着地板来移动，是最省力的。你只要一举起来往上，你就是要费很多的力气啊，所以基本上我们都不会正面的起来。那你可以选择像这边或像这边啊，原则上你先往那边走，来过去，这个手轻松的过来，一边螺旋一边屈，这个脚一顶到以后，可以身体就过来了。然后我们手继续往前，前额继续走，啊，好到这边，哎，你可以想象哈，这个骨盆在这里像一个跷跷板一样，我这边一卷往下，让你的脊椎一节一节一节，头是最后，头最后才到垂直的位置。啊，这整个过程是最省力的过程。这样是省力还是费力？费力，因为它提离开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应该省力是怎么样？两个脚要怎么样？一边转一边屈腿。哎呦，这样一边屈，它就比较容易转过来。你看这里是一个杠杆，我这样一转，它是就过来了。手也可以跟着身体，这是不是沿着地板一边螺旋？这是最省力的方式。啊，我可以倒带的哦，过去跟回来。好，我到了这边，这个脚跟啊一推，我身体是不是就像杠杆一样就推过来了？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刚刚到这边又有小朋友又这样起来了，这又费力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？刚刚说脚缩短半径，然后呢，你继续前额往地板走，手从底下穿过来，你就可以什么样？从尾椎、腰椎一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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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头很重哦，最后才到。这样理解吗？这是最省力的过程起来。大家知道水草吧？水草的质感是什么？柔软。哎，它在大海里面，对不对？它的根长在那里。可是呢，大海这边吹它，它可以飘动，它是一个很柔软的感觉。我们现在就要用身体来体会这样的一个质感。那我们每天生活动作都非常的紧凑，一种力量，现在希望你去体会另外一种力量，去感受身体自己的用法，好吗？我是水草，它是大海，啊，大海呢会就是不同的角度呢去这个吹动的这个水草啊，所以它不同的部位去碰我，然后就感觉是那它碰我也很温柔，那大海不会那么用力的这样打，对不对？大海一定是很温柔的送的这个水草。所以呢，孩子们要学习怎么样去尊重别人的身体，用轻柔的方式去碰触别人。同时你要去思考，哎，我用哪个部位，怎么样的方向，哎，它可以有什么样的回应？当然，你可以有进阶班，进阶班你可以有不同的方向，两个力量进来，但是始终是保持轻柔的。水草练习啊，基本上可以让我们身体产生那种连续性的动作，从一个点发生，其他的部位跟随。啊，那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质地练习，让你体会什么叫做连续的感觉，而且呢，可以改变我们这个不同的使用方式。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常常都是比较断裂的，或者是直接的啊，比较少轻柔的、连续的这种动作质感。
好，透过这种练习，我们可以增加更多的身体可能性哦。这个游戏单元呢叫雕刻家啊，我们透过对身体的这种雕塑来学习怎么样控制身体。那我们一样是2个人一组啊，他是木头，我是雕刻家啊。那我可以任意的去选择不同的部位，摆好位置，他就停好不动，所以他的肌肉要控制在那边。是这样，也可以。所以你可以尝试各种方向的动作，就像是在雕刻一个木头一样。那这位同学他就要学习怎么去掌控他的身体，而雕刻家呢，你去思考，他有哪些姿势，哪些关节，尤其这是在关节上的产生的动作，有哪些关节是我可以去操作的。我是木头，快点。好，所以你要控制好，你要很开。因为老师投降。你要给老师提问一下。OK 啦，完成啦 ，OK。所以你的身体要控制在那里哦，不会在那边笑啊，也不会晃啊，摆好，摆好，摆好，伸好。你不像木头一直晃啊，不像木头一直晃啊，一直晃就对呀，木头不能动啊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？下，老师等下。你要告诉我啊！你不跟我讲，然后会这样子吗？可是刚刚我看到好多木头都在晃然后这边摆你要完全的静止哦，我才看得出来你是木头。没有好多东西，穿错。连表情都雕出来喽，有不同的空间呐。对，表情都雕出来啦。可以有表情。要听好哦，所以你可以摆出各种各样的造型，让身体呢在不同的空间，因为平常你自己有些空间位置是可能不会产生的，透过别人的雕塑，你可能会发现你原来还有更多的可能性。这个单元是瘙痒游戏。瘙痒游戏呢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自然动作的一个探索，透过一个外在的刺激，你学习怎么去闪躲所以在反应上啊、协调啊、敏捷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练习。那我们来试看看怎么进行那这个他是被瘙痒者我们有2个位置，一个是在躺姿，那我是瘙痒的人。基本上呢，你不一定要直接碰触到人家身体，就是给他一个。好像一个外来的刺激，这样的一个方式就可以我们可以不同的角度，他身体就要去回应我。他自然有很多的本能的动作会出现，而且是快速的。好，这是在躺姿，也就是限定它都是在这个最低的水平位置，不然很多小朋友会一直滚来滚去。好，尽量让它在最低的水平位置上做不同方向的这个闪躲。那第2个位置呢，支撑起来，我们要在这个跪姿的位置。跪姿的位置呢，它可以动到的这个就是以脊椎为主。好，我们大部分的人呢，脊椎整个身体是僵硬的，那透过这个闪躲，你可以很自然的让整个脊椎松开来。好，来试看看。你可以尽量在不同的角度去刺激它，它的身体自然的，就要去闪躲你，产生了很多的本能性的动作。透过瘙痒游戏，可以让我们打破一些习惯的动作，
平常你习惯的姿势都这么做，可是今天透过一个外力，比如我这样一进来，哎，你身体有一个自然闪躲不舒服的这种本能啊，你就会产生一个本能动作啊，那对反应来讲，或者是打破习惯来讲，都是非常好的。但是呢，在练习的过程当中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小朋友他们在搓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力量会控制不了，会很大的力量，那有的时候产生了一些不舒服的感觉啊，所以在教学的时候要特别去叮咛孩子，你要很有礼貌的尊重别人的身体啊，那轻轻的碰，而且是快速的。事实上没有碰到，你用声音嘟这样的声音方式也可以啊，小朋友非常的喜欢，而且很快的就可以玩起来。那我们也发现呢，小朋友在玩的时候，他有可能会一直到处乱跑，所以要限定他一些空间啊，比如说我们刚刚做的是地板上的，那他在跪姿上的，那我们也可以在坐姿上，你可以限定他空间，在那里去做闪躲，他就会到处乱跑。要呢学习怎么样用力量跟别人沟通，而且是隔着棍子。你绝对不可以拿到棍子去戳人家、去打人家。我看到这个行为，是要叫你站在旁边处罚、掌旁看别人玩，不能在里面玩。啊，所以你一定要很尊重别人的身体。所以拿到棍子，待会我们要跟人家用你的手的力量跟别人沟通啊、对话啊，你可以感觉到彼此的力量，对不对？我如果离开，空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那个好像要掉了，然后我如果过去，它如果空的，你给我力量，哎，我就很扎实的在那里。但是不需要很大的力量，我们只要把这个棍子维持好就可以了。啊，然后我们可以开始。哎，他要听我，我也要听他。哎，所以我们开始会有不同的动作哦。当中呢，请你用手指头很清楚的顶住这个力量啊，跟对方顶住啊，你去感知，当你力量送出去的时候，哎，他给你的回应是什么？彼此要真的顶到，所以我们呢在过程当中尽量这棍子不要掉了。如果你突然空掉，这就很容易掉啊，所以动作一定是慢。那透过这个力量的给予，彼此好像在对话一样啊。那你就确定已经可以感知到对方以后，你可以开始有空间上的变化。也就是说，你知道他在那里，但是你又有自己的方向可以去走。啊，这个练习呢，不止力量的感受，你还有对空间的感觉，它就挑战性又更高了一点。啊，我们可以一样先感受一下彼此，力量真的顶到了，哎，确定，哎，我说的话你听到了，好，我们可以慢慢的开始去玩。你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所以到了不同的位置，你要去解决问题。哎，这里我怎么过来？彼此的关系是什么？非常重要的一个彼此的沟通的，只是我们不用语言，我们用身体的力量。OK， 那我们可以呢，2个人、3个人、4个人、5个人，可以是人数增加。非常挑战，而且需要团队的合作。你们可以有高或低，但注意要听别人哦。可以再慢一点点啊！你看，当你来不及的时候，它就会掉落了。所以呢，每一次呢，你一定要去听到别人啊。如果你一直跑，它来不及了，它就会掉落。好，所以一定要去听到彼此对方。你可以主动的去穿梭啊，但是呢，要留意一下跟别人的关系。如果卡住了怎么办？想办法解决。好，太多了啦。来，尽量是不用声音哦，尽量要用彼此的对话。如果你过不去了，你赶快向前一步，或者是怎么样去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好，除了感知自己的身体，去感知到别人的力量，
当然还有团队的合作啊，怎么样可以让大家除了自己之外，别人之间的关系，怎么样让大家可以很顺畅的完成这所有的动作流程。好，当然这过程当中你会看到很多的不同个性，有些人会很主动型的，有些人是非常被动型的。可是在这里面，大家怎么样彼此的合作啊 ，teamwork 啊，其实可以透过这个游戏里面来达成啊。当然这个很好玩，但是也有小朋友会投机啊，像他们有的就会偷偷的用抓的方式，要告诉他们这样是违规的哦，啊，一定是要用顶的方式，所以他要确定确实的真的去用力量去跟对方讲话。这个课程呢，我们介绍了几个单元啊，透过基本的呼吸练习啊，然后还有一个是身体彩绘，身体彩绘是一个非常好的暖身活动啊，然后还有一个是侧身起来。侧身起来也是一个基本功啊，你怎么样放松了之后，找到最省力的方式起来。这3个基本练习呢，都是我们在进行任何声音动作教育课程一定会最开始学习的东西。那后面呢有4个单元，第一个是水草游戏啊，那这里水草游戏是透过这个水草的意象去产生身体这种柔软、流畅、连续的这种动作质感。那第二个呢？雕刻家啊，它是透过这种对身体结构的控制操作啊，你要去找到你的核心，找到你的稳定啊，是非常好的一个控制力的训练。那第3个是瘙痒游戏，啊，透过一个外力的进入，你怎么样去做闪躲的一个动作啊，刺激你的反应啊，你的协调啊。最后一个是棍子游戏。那棍子游戏呢，透过跟别人的关系啊，因为在身心学里面，我们除了觉察自己，还有自己跟他人之间的互动，所以透过一个很简单的棍子，你可以去感受彼此的力量。那在这过程当中，彼此去合作，彼此去沟通啊，怎么样可以让这个动作很流畅的发生，而且过程当中也可以去学习怎么样解决一些问题。那刚开始在教这些动作的时候，或者这些课程的时候，很多小朋友都会觉得好奇怪哦，然后都身体很僵硬。但是一定有耐心的告诉他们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你怎么样去听，怎么样去跟你的身体对话，慢慢的他们都会改变了。啊，曾经有一些小朋友，他们刚开始要静下来做呼吸练习，都像毛毛虫一样。但后来经过几次练习后，他们一进了教室，他们就静下来。老师，我在做呼吸练习啊，是会改变的。好，所以我相信，只要透过老师们愿意设计跟安排这样的课程，孩子们一定会从身体内在去学到他自己。喜欢棍子，因为可以自己解决问题。我喜欢雕刻家，因为可以任意操控他人的身体。我喜欢木棍游戏，因为可以和别人培养默契。我喜欢瘙痒游戏，因为可以训练反应力。